你怎么在这儿啊？我是你老婆呀。我们不早就离婚了吗？你睡觉睡傻了，来亲一个。我不是在做梦吧？那你先来亲我。你说我们以后要真离婚了该怎么办？要是真离婚了，我就找一个比你更好。气死！那你要找不到呢？找不到我就回来找你呗。老婆，我们能不能不分开啊？你说什么傻话呢？我一直在你身边。那你快抱抱我，很紧很紧的那种。太冷了。快，我快没时间了，我快醒了。你怎么忘了？你先说。